在五级芝麻区，我们因为常常跟居民朋友们一起聊天，一起接触，我们也按照我们居民朋友们的需求推出了很多计划。在上次群众大会的时候，我有提到我们进行了多项的社区翻新，增加有盖走廊，进行电梯翻新。在这些不同的计划当中，有一件让我感觉特别开心的，就是我们能够为道义区都一的居民建一条桥，把我们都一的这个祖屋区同大家最喜欢的七英里巴沙连接在一起。虽然说建一条桥好像只是水泥和砖，我们说 bricks and mortar， 好像其实就只是在盖一个基础设施，可是我知道对于我们的居民朋友来讲，它不单单是一条桥，因为有了这条桥，我们的老年人他们每天要到熟食中心去买东西，他们不用爬下山坡再爬上楼梯。我们的居民朋友如果行动不方便，他们的轮椅可以直接推进我们的熟食中心，他们想买菜的时候呢，再坐我们增添的电梯到楼下去买菜。